为什么秋天容易咳嗽？因为秋天的气候温差大，空气的比较干燥，所以有一部分的人那个咽喉或者是气管会非常敏感。他们这种敏感呢，其实也不是说有什么过敏源头的过敏，一般是他们本身这个气管或者是咽喉这边有这个过分敏感的反应。在西医来说呢，就叫做过敏咳。但是他们这种过敏咳在西药呢，他们一般是用那个药呢是控制它，给它那个咳嗽停一下，那你在这个停止的这个时间，慢慢你的身体能够自我修复的这个方法。但是呢，有很多人就是在这个自我修复这方面没有这个能力，所以那个药过了之后呢，又是一样的那个咳嗽。西药就是这个方法。在我们中药的领域呢，它就是用一种扶正，就是说你的身体为什么它会过分敏感，那就要用中药去将你的身体调节，不要太敏感，它就不咳。所以呢，我们这个中药的原理就是在辅助你身体自我修复的功能。那你自己如果能够调节好的话，那你就不会敏感，你就不咳。所以有时候这个为什么人家好好的你会有这个过敏的反应呢？有一大部分人，当然他们有一些自己好像这种鼻炎或者是这个鼻炎呢也很容易就是过敏嘛，所以它就会产生这些鼻涕倒流这种状况引起咳嗽。还有另外一种呢，也就是你很多就是那个肠胃方面有问题，那你肠胃好像大便不成形有胀气的那些状况呢，就说很容易有一些胃酸反流所引起的这些过敏反应。所以这两方面的这个影响是很大一部分是这两种原因当然也有一些人是他本身这个气管这边他天生过分敏感也有的。还有一些当然是生活习惯饮食习惯这些后天所影响到的这些过敏的反应。所以呢在中药的领域是可以就说可以改善的，但是西药呢就是一种控制的方法，这个是中药跟西药的分别。